嗯，干嘛？有老鹰。哎，老鹰来了，老鹰来了。哦，他在找星星了，找老鹰去了，找老鹰去了，大哥，找老鹰去了，找老鹰去了。哎呦，刺激了，刺激了，找老鹰去了。找老鹰去了，大哥，你让上去，我上不来的。他在咽口水，他在。喵，嗷嗷。猫俩。这什么眼神啊？啊？他什么眼神？他在咽口水，他在咽口水。嗨，嗨，开心啊？啊？要抓紧，小孩当心，小孩，走，你不要看你爸，不要。胡歌长相已经跟师太越来越像了，他在掏裆，他能咬断人的手指吗？对，他比藏球好看。正常猴子的咬合力是可以把一个成年人的手给咬对穿的，你们知道吧？眼睛很大，九华上看到过，星星好乖。对，这是星星，特别乖，感觉很干净。看这个毛梳掉的，还有跟那个照顾也是有关系，很漂亮，你们看到没有？这眼睛是很漂亮。嗨 ，Hello。对，他把手伸过去，好嘞，
来，有吗？嗯，来，还要吧？不要啊，还要。我还说酸呢，它吃的可好，身上没有小红包。这是谁啊？吃都拿不起来管理。你们录屏 ，Hello，嗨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他妈吓死我了！不为嘞啊，这样讲呀，他为啥要？肉看我肥呀，我肥呀，听着他我想任性，我就任性，想倔强，我也能倔强，看你们谁能把我怎么样。他有啥？我想彷徨，我想不迷茫，他不迷茫，还有什么比这让人更膨胀？我啦哩啦哩。Hello，Hello，嗨，嗨，嗨，嗯，大胖子饿了，该打招呼了，今天。